小遥控玩。老婆，这是一家我们没有吃过的餐厅，要不要试一试啊？好呀好呀。亲爱的，和你在一起每天都可以逛街吃美食，实在是太幸福了。老婆啊，我们的幸福生活是我们共同努力的成果。你的理解、信任与支持也是我们能够幸福的原因。老公，我爱你。我吃饱了，我们走吧。上次是我洗的碗，这次该轮到你了吧。是的。老板，买单。先生，您一共消费100元。我们忘记带钱包了。怎么，想吃霸王餐吗？别着急嘛，我把老婆留在这里给你洗碗，抵消饭钱，怎么样啊？这这次你洗碗，喜欢记得订阅哦。